上周币圈尽管都是一些坏消息，冷钱包被盗，清洗法案推迟到9月，这些消息放在之前都能引发恐慌，但比特币仍然坚挺65000左右。熊市底部已经出现了吗？以及本周会发生什么大事件？这里是加密阿尔法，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清洗法案现在被正式确认推迟，简单来说，国会已经休会，直到9月14号才正式复会，接着复会之后进行接下来的期中选举，再次休会到10月5号，只相隔3周。那美国国会是这样子，只要国会议员改选后，那原本所有没有讨论过的法案全部会自动失效，从头来过。也就是说，清晰法案最终能不能落地的最终命运的话，只剩下9月那3周的时间。这也是为什么大家会说，要是现在没有通过的概率的话，那大概率今年也不会通过。这个在 Polymarket 上面我们能够看到，2026年通过清晰法案的概率已经来到21%，因为9月份有一大堆法案集中在一起，它自然通过的概率就会降低啊。那虽然说国会已经把清晰法案列为9月的优先事项，但对此言论的话，我们还是保持怀疑态度。再是上礼拜的总经数据，非农数据爆冷啊！原本市场预期上个礼拜开出来非农就业数字应该在80K，也就是8万人在这边就业，结果开出来呢是负值，负23K。这个呢是远低于预期的，不只是7月份开出来的数字远低于预期，原本在5月和6月所开出来的数字也做了一下修正。5月、6月总体的就业数字加起来一共是10万人，那这两个数字累计反映了整一个就业市场完全没有原本预期来的强势。那如果就业市场没有原本预期来的强势，那对于联准会在9月的升息决议来说，因为前几个礼拜提到联准会他觉得这个通胀是比较严重的，就业市场会比较强劲，不用担心。但现在连就业市场似乎也有在担心的情况下，9月份升息的几率就会大幅下降。上礼拜我们可以看到市场关于9月份升息的概率高达70%，那这礼拜的话已经是明显低于50%啊，截止到目前的话是45.9%。如果升息是一个利空风险市场的事情，那升息几率下降就直接利多风险市场，尤其是流动性最敏感的比特币市场。不知道大家发现没有，包含微策略前后卖了2波比特币，然后以及是上一周的冷钱包被盗事件啊。冷钱包被盗的话，我们稍微给大家展开一下啊，就是 Cold Card， 那它是由 CoinCatch 制造，出现了一个固件漏洞啊，因为它的程式码是开源的，在 GitHub 上可以搜索到。所以呢，黑客利用伪随机生成的缺陷逆向推出助记词，导致价值1亿美元的比特币被盗。那这个事件的话，如果放在之前，肯定会引起比特币的一个波动嘛，因为被盗的资金的话，他肯定会想变现嘛，他不会说我要留着比特币怎么样。但其实这家公司啊，就是 CoinCatch 生产的 Cold Card 冷钱包，它是主流加密货币硬件钱包设备啊，也是用户搭建冷钱包的核心工具啊。那如果这样一个核心工具都出现类似风险的话，那我们对于其他冷钱包的信任度也会下降。即便这样的情况下，比特币也仍然纹丝不动，就在59000到65000这一个范围去震荡。那我们都知道，所谓过去熊市的一个大底，非常重要的特征就是卖无可卖了。因为熊市会见底的一个时间点，就是卖方力量衰竭到一定程度的时候，这个跟22年的熊市末端是一样的。那当时如果有经历的朋友应该有印象，因为熬到熊市末期呢，又爆发 FTX 暴雷这样一个大的黑天鹅事件，那整个市场是极度恐慌的，大家都认为说，这不会是绝对的底部，还要再继续往下跌。但后面发生了什么事情呢？就是在卖方力量再次衰竭之后，16000成了历史上，也就是上一轮熊市的历史大跌。虽然近期爆发这么多坏消息都有点砸不动了，那比特币呢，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要开始慢慢就是筑底？先别着急下结论。8月12日礼拜三，美国通膨率会出炉，事实上这个数字会非常非常重要，尤其是因为上个礼拜非农就业数字出炉，是激励上个礼拜市场上涨的主要原因。但很多人没有注意到的是，失业率数字是下跌的，所以失业率跟非农数字走了一个相反的程度情况下，因为非农数字爆冷嘛，实在太夸张了，所以市场往那个方向反应。但也相对的，在本周如果通膨数字开出来又是一个比较悲观的数字，那市场的情绪就会180度大转变。但相反，通胀数字也能够表现出一个比较鸽派的数字，也就是低于大家的预期的话，通膨率低于 3.4%， 核心通膨率低于 2.5%， 那我们就可以预期这一段反弹还是会走得比较强势一点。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盘面信息。先来看周线，比特币周线的话收了一根小阳线啊，但是量能的话稍微差点意思。整体来说，这么收线可以看到指标仍然是一个比较健康的状态。RSI 呢是呈现底部的背离啊，加上绿色动能柱的一个放大，以及是水下的金叉已经双线金叉，所以周线级别的指标呢是指向多头继续要发力的一个状态。如果本周再收阳线的话，是要去补上方的一个缺口。那这个位置怎么能够上来呢？我们来到日线来看，打开日线可以看到周末呢它其实交易的量能并不大，收了一根小阳线和一根小阴线。阴线的话，它是有一个长长的上影线，小十字星啊，但即便如此，仍然是突破了之前的震荡下行的下行通道，并且突破之后呢，
并没有跌回，而是稳稳踩在上方。从通道的角度来讲呢，这一波上冲它是站在了子线的上方，接下来多头发力呢，下面要面临一个上方的压力位。比特币这一波上涨呢，它是一个这样的斜度的上涨，我们之前可以看到它震荡上行的斜度非常高，但是呢走到这里的话已经趋于就是走平。上涨路上的走平呢，它大概率是一个横向整理的整理中继。那这个中继的话，在往常如果是上涨中继，应该是出现震荡下行的平行通道，现在是震荡上行的平行通道，价格呢仍然在不断创新高。但是价格的势能呢，其实是有在下降的。我们可以看一下 MACD 啊，价格在不断上涨的过程当中，绿色动能柱是在明显的下降，并且双线呢是有一个死叉并行向下。所以在这短线指向一个横向整理或者是回调之后的继续上涨，对于这个回调呢，个人理想的位置就是说回踩这个通道的上沿啊，也就是67000到68000左右是最好的。来到清算地图，我们可以看到，虽然往上呢67000是有一大坨的流动性的，但是呢往下63000到64000的话，也有一大坨积累了不少。如果主力想要在这里磨蹭借势的话，也有概率是往下扫了下方之后再往上。所以现在很简单，它就是一个横向不断的震荡而已。只要接下来包含周 K 的一个收线没有重新跌回，那我们可以一样期待说它能不能来到67000到68000。那这个时候呢，去看一下受阻或者是回落的一个情况就可以了。现在就是时间上的话，已经确认非常接近熊市尾声嘛。如果没有黑天鹅事情发生的话，可能也跌不了太久或者太深。所以这段时间是最考验大家耐心的时候，就是每天花时间关注一下，然后管好你的销售，保持好节奏，没有必要在这个时候呢去参与这种无效的震荡行情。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感谢你的收看。如果本期视频有所帮助，还请大家点赞支持一下。另外，还有仓位的你要关注一下本周三的通胀数据，那个数据出炉的话，很可能会对比特币行情有一个大的方向，所以呢要设置好止盈止损。说到这里，想要真正在币圈发展的你，需要趁手的工具，使用我们视频下方的注册链接，即可以轻松注册币安，全球第一交易所，给到全网最高20%交易减免。OKX 交易所使用观感体验拉满，同样有20%手续费减免。另外，参与 OKX Bot 的观众可以使用专属邀请链接去刷代币交易量的时候呢有减免，期期都有肉吃。代币者最高30%手续费返现，新人注册解锁迎新好礼。Get.io 注册赢取135 USD 新手入门礼包。BitGet 加密美股 ETF 黄金外汇趋势融合最激进，布局最早的一批交易所之一，注册也有20%手续费减免。每一家交易所都要去注册，你可能觉得注册这么多交易所没用，但每一家都会有自己的特色和创新。我们可以错过机会，但不应该在机会来的时候呢毫无准备。还有一件事，我们认为金钱是一种流动性的能量，当你将财富给予需要的地方，它将化成成千上百的善意回到你身边。所以我们在 QQ 开设了公益群，如果你有任何公益行为，请在进群后无私分享出来，通过我们频道来给你传播，让更多人加入。感谢大家对公益事业的支持。